怎么样，没事吧？我抱不动了。来，把这个带上，记住了，我们两个分头跑，活下来。把这个东西交给我女儿，记住了，她叫顾海棠，顾海棠。怪不得。站起来，快跑！你怎么还不来？哎，姐，姐，姐，你怎么还来呀？我们都等半天了。我上午一直在参加面试，回去安顿了一下，饭已经做好了，咱们赶紧回去吃吧。吃完之后我还要去参加下一个面试呢。哎，等等等等等，姐，你着什么急啊？这会儿刚接上我和娘，你一会儿还得去面试啊？我能不急吗？我不赚钱，怎么供你读书？怎么娘仨吃啥喝啥？难道真让你这个小坏蛋去要饭啊？好了，别说了，听你姐安排吧。好，走吧，娘。瘦了。娘，慢点啊。 你怎么开车的？抱歉了，抱歉了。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夏哥，夏哥，濮阳你不熟，这是地址，你们先回去看好娘啊！站住！你别跑！抓小偷！快帮忙！站住！ 谁干的？你是谁呀？我，哎呀。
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刚才那小偷你也看到了，他跑出去了，他偷了我的箱子。我从火车站一直追追追追到这儿的，他拿东西砸我，我就拿这个东西砸他，没有。你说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是不是小偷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就问你，是不是你把我弄成这样的？你没事吧？你如果没事的话，那我先走了，我真的还有事呢。走？你走不了了，给我拦着去。算好了吗？算仔细一点，一分钱都别少的。是的，少爷。算什么呀？姑娘，你砸了我的东西，难道不应该赔吗？我那东西不是我砸的，凭什么让我赔钱啊？再说了，我也没钱赔。你是想来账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抱歉了，你要不把我这些东西……是你啊，你就是那缺德司机啊！要不是你捣乱，小偷能得逞吗？不然也不会发生这一切，凭什么让我赔钱？那这样。那要按你这么说的话，那都是我错了，是不是？那不还是因为你这破箱子吗？就你这破箱子，能有我那些东西值钱吗？啊？当然了。当然了。你走吧。你真让我走了？那我走了。这是我的箱子。什么时候把钱还上了，我就把箱子给你。凭什么呀？这是我的箱子。凭什么？拿好了。是。姑娘，非得让我给你算算账是吧？玉女桃花粉，去，祖上传下来的。皇宫御用，几盒？六盒。六盒啊，每盒10块银元。十。清风白露雪花膏，就这个粉彩的瓶子，就要10块银元。几瓶？5瓶。5瓶啊。进口的美人牌头油，几瓶？少爷，这个是赠品。什么赠品？没定价呢是吧？没定价，没价就说明更贵。哎，你别说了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分明就是想讹我钱，是吧？你谁啊？哼，你告诉他，他可是我们这里的老板。哼哼哼哼。你们这家店可是大店，哎，姑娘，还算你识相啊。可惜了，可惜你这大店啊，马上就要关张了。谁说的？我说的。这么大一老板出来碰瓷儿，你不关张谁关张？我，你赶快给我走，我一分钟都不要再见到你。我告诉你，我还有事呢，快走。先把箱子还给我。不给。我说过了。等你什么时候把我刚才算的账还清了，我自然会把箱子还给你的。你怎么这么无赖啊？我好，既然你想跟我算账，那我倒要问问你，这玉女桃花粉就是用棒粉和蜡汁制成的，里面无非就是加了一点益母草而已，凭什么这么贵？你懂这个？当然了，就是因为它的材质不好，所以才会刺激到你的眼睛。还有你说的这个玫瑰头油，看看这里面，粉跟油就没有办法融合在一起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不是粉不好，就是油不好。你们郎里春这么大一家店，
老板带着员工一起欺瞒顾客，你们良心去哪儿了？被狗吃了。今天这件事情要是我去报官的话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后果吗？知道吗？你们这家店闭关无疑，懂不懂啊？懂不懂？我奉劝你们，做事是要讲求良心的，你们要对得起你们的良心，对得起顾客才行。不是我跟你说这么多，你怎么一句话都不说啊？哦，吓傻了吧？哼！好了，我还有事儿呢，我先走了。还有，我那箱子，我这箱子给我保管好了，等我有钱了，我会赎回来的。啊，对了，少爷，您下午不是还有事儿吗？啊，哦，我忘了。对不起啊，我迟到了。怎么又是你啊？你怎么也在这儿？你来这儿干什么？我来应聘考试的。倒是你，你来干嘛？哦，你跟踪我。各位考生，我现在宣布，你们全部被录取了。带他们去办手续。谢谢玉泉少爷。我就是这次考试的主考官。我不考了。站住！你把我们郎里春当什么地儿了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我不考了还不行吗？行啊，当然可以，没有人逼着你考。但你应该把钱还给我吧。不说话了。哎，你不是挺能说的吗？就刚才跟我在那一套一套的啊，说的有头有尾的。嗯，怎么了？来这还怕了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考就考。用不着写，口试。第一个问题，你结婚了吗？什么？你结婚了吗？没有。第二个问题，你有男朋友吗？看什么看啊？这是考场，我是考官，我问什么你就答什么。有男朋友吗？还钱。没有。那你家住在哪儿啊？这道题我不会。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顾海棠。什么？顾海棠。哦，想来这儿上班吗？本来挺想，现在不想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们店大欺人，考试根本就不公平。不公平？你跟我讲不公平，你把我弄成这个样子，你跟我说不公平。好，我现在就给你讲一下什么叫公平。你不用说了，我赔钱给你。不过我现在真的没有钱，但是我会写个借条给你的。哎，不用那么麻烦了。这样吧，你答应我三件事，把三件事做完，钱就不用赔了，箱子我也会还给你，怎么样？
真的？那你说吧，哪三件事？明天昆阳城会有一场盛会，昆阳名媛成人礼。明天早晨，你来这儿报到，这就是你要做的第一件事。那第二件事呢？哼，我还没有想好，想好了自然会告诉你。明天见。 你可别耍赖啊！这能穿吗？你跟我说说这能穿吗？这怎么不能穿了，大小姐？这都是按照您的吩咐设计的最新款式，而且用的可都是一等一的好布料。你眼睛是长了屁股上了是不是啊？啊，我让你设计成这个样子啊，这个样子。这咱们跟洋人的身材还是有一丢丢区别的。哪个地方有区别啊？我怎么没看出来？这洋人他胸大。 我，小姐，这我穿不上。你不是嫌我没胸吗？你胸大，你给我穿。这真的没法穿，这样我穿了还不得撑开相啊？你穿哪那废话？小姐，这是啊。爹，你快来看看，他给我做的什么破衣服啊？哎，我看，老爷，这是我给小姐做的衣服，小姐不喜欢，她非让我穿。那你穿上不就完了吗？不是，这衣服。 是用上好的料子做的，我要给他穿坏了，回去我就没法交代了。我就你自己做的衣服你自己不穿，还让别人穿，凭什么呀？这不欺负人吗？是不是？你穿不穿？不，你不穿我穿。就你穿，可穿呢。我穿，我穿，就是啊，穿上，快点啊！慢慢来，别着急。 休子，啊！纽扣，大家闺秀怎么能不扣纽扣呢？你给我转两圈，转！你自己说好不好看？好看。 好看是吧？好看呐，你就给老子到昆阳城转两圈。啊，老爷，不许脱啊！你带他去。是啊。不是，老爷，我这怎么见人呢？我走吧，走吧。不是，这衣服我……你呀，你看你，把人小师傅给吓的。那怎么办嘛？一件能穿的衣服都没有。知道问题出在哪儿吗？ 还不是因为昆阳没有好的裁缝。错了，不是昆阳没有好裁缝，是再好的衣裳，也配不上你。你根本就不用打扮，当局者迷，知你者，莫若你爹。那可不行，我要是随便穿出去的话，会被人笑话的。哎，你再看看这个，嗯，还有人敢笑话你吗？ 这可是我让凤归斋专门为你打造的，可用了不少黄金呢。你掂量着分量，保证昆阳城没有第二件。谢谢爹。哎，不过闺女啊，爹还是想劝你一句，明天你能不能就不去了？那可不行，成人礼对于一个女孩子来说，那可是最重要的仪式了。明天月轩也会去，我必须引起她的注意。爹。 你难道不想看到自己的女儿成为最美丽的女孩吗？我女儿那当然是昆阳城当之无愧花魁中的花魁啊，那还用评吗？不过朗月轩这小子值得你花这么大心思吗？他根本配不上你啊！你娶那些七大姑八大姨的，我也没管你啊。反正我非他不嫁。别扯上我，不就是个朗月轩吗？ 爹都能把整个昆阳城送到你手里，爹帮你搞定他呀！我想凭自己的本事，我总能靠你一辈子吧？爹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想说，我现在都已经长大成人了，感情的事情就不劳您替我那么操心了。闺女啊，爹听你这么说，心里高兴。女儿长大了。 不让爹护一辈子，你说的对，得靠自己。那行，那你明天就去把他们给镇住。嗯。
李叔，娘，我回来了。我带着娘没赶追太远。哎呀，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哎，娘，你们怎么不进去啊？来，你还说呢，我们已经被这房门阻拦一下午了。哎呀，都怪我，我忘把钥匙给你们了。等我一会儿。姐，你的箱子呢？你面试呢？别提了，娘。 院子我已经收拾好了，虽然地方远了一点，又旧了一点，可是租金很便宜。我们没事的时候可以种种花，种种草，天气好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喝喝茶，吃吃西瓜，怎么样，娘？咱们进去看看。娘，喝点水。娘，觉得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好，好。哎，夏荷，你过来。 看一下，这以后就是你的床了。来，真的，姐啊，我跟你说，以后你的床单要自己洗，别乱往娘给你操心。哎，刚说完，娘，走，咱们进去看看。我有自己的床了。娘，这边就是你的床了，怎么样？哎，还有，我就住你旁边，这样照顾你方便一点。哎，还有这个。 这是我专门给你准备的化妆台，有好多工具让你用，方便你干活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喜欢，喜欢。哎，娘，你饿了吧？我去给你做好吃的。你等我啊，很快。夏荷，哎，来，给姐抓只鸡来，咱们刚搬进来，吃顿好的。好。海棠，哎，别忘了，你爹最爱吃白切鸡了。 好，姐，你说昆阳这么大，咱们能找着吗？如果爹在昆阳，我就一定要把他找出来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我要先找一份工作。姐，我不是小孩了，我也能找工作。你照顾好自己就行了，有姐在呢。 多吃点儿。好，好，嗯，多吃点儿。 挺准时的，好看吗？哪里好看？你有没有审美？知不知道什么叫好看？这么好看的姑娘被你打扮成这样，你是给人家提气还是给人家泄气啊？你要是这么明白的话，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穿啊？算了。 那我就教教你吧。看好了。
怎么样啊，老少爷？凑合。老少，里面的工作人员不够，现在后台都乱成一锅了，能不能找个人帮忙进去化妆啊？我现在上哪儿给你找人化妆去啊？我来吧。你来。既然都答应你做事情了，那就好人做到底呗。不过你得先把箱子还给我。不是，我说你这人怎么那么多条件啊？你不给我，我怎么化妆？拿走吧。哎，进内场后给我仔细点，你要是犯了错，我可饶不了你。我有名字的，我不叫魏，我叫海棠，顾海棠。顾海棠。哎呦，我真是佩服的五体投地，也就是你老少，能把这么俗气的成人礼办得这么美丽。啦啦队，哎呦，李小姐，哎，你把国外这套全整来了，这放眼望去，全是美女和腿啊。这才是我老少的风格嘛。我告诉你啊，一会儿还有更精彩的。还有，哎呀，怎么不喝都有点晕了？你看。哎呦我天！哎呦，漂亮吗？走了。嗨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嗨，好久不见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介绍一下，这位是。我的项链是你自己走路毛躁，你明明就是你撞的，我给撞坏了呀，你活该。我一会儿要用，让你摔成这样，我一会儿怎么用、啊、告诉你自己长点眼睛，自己东西弄坏了怪谁啊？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啊？我一会儿真的要用的，你自己不小心还怪我，你这人话怎么这么多呀？啊，你怎么还动手啊？再多嘴我连你一起啊！明明是你的错，你还想打人，赶紧道歉。哪来的野丫头，我的事你也敢管？你再多嘴信不信我连你一起打？你敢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。我龙墨画还没开始欺负人呢，怎么轮上你了？识相的话，现在就给我滚！不服，明天来大帅府找我。你才故意的呢！你别动啊！你别动，别动！郎老爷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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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请。你好，郎老爷好，好，郎老板，别来无恙啊！施老板，难得难得，平日远远的见到我，便绕道而行。避之唯恐不及，今天为何如此热情啊？同行是冤家吗？郎里春、诗行路相争多年了，如今我诗行路能够和你平分秋色，还希望郎老板不要记恨在心才是。施老板，你多虑了。郎里春从来都不需要竞争，因为根本就没有对手。至于平分秋色，秋色萧条，全让给施老板又如何？好了，我的头发，小姐，你也是故意来找茬的吧？你看你把我搞什么样子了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必须要把你们俩头发分开，你们两个你还狡辩，现在怎么办？啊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我重新帮你弄。
弄什么弄？我弄了一上午才弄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你知不知道今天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？现在全被你搞砸了。在昆阳，每个女孩都很向往成人礼，大家几年前就开始做准备，这个典礼在大家心目当中都很神圣的。你放心吧，我肯定可以帮你弄好。就你？对啊，我学过化妆。哇，这么漂亮，你怎么有这么多宝贝啊？这些都是我平时省吃俭用攒出来的，有些还是我朋友送给我的。反正你放心吧，肯定不会耽误你上场的。哎呀，你怎么才来啊？不是我来的晚，是你来的早啊！龙家千金出类拔萃，真是令人羡慕啊！这好办呐，回去找嫂夫人再生一个。那你是高看我了，老某力不从心喽。最近生意咋样啊？生意大不如前了，关张的关张，转行的转行。哎，世道不好，哪里都一样。不过，你还有郎里春这块百年不倒的金字招牌，怕什么呀？哎呀，龙大帅！哎呀，龙大帅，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哎呀，您都出面了，我怎么能不来呢？哎，要不是有龙大帅镇守昆阳城，哪有我们这些生意人的机会啊？现在乱世当道，有龙大帅坐镇，我们更应该鞍前马后为龙大帅效劳才是。哎，要是没有二位施舍于我的粮食和军费，哪有我龙德水的今天呢？是不是？施老板说的是大实话，昆阳城离了谁，依旧还是昆阳城，唯独少了龙大帅，城将不是城了。你们俩呀，你们俩算不拉几的，拿我取笑是不是？哎，岂敢岂敢！我们出钱那是理所应当的事情，省事省心，买个平安。龙大帅可是日夜操劳，为了昆阳百姓，煞费苦心呐。老老板，所言差矣。按您的说法，我们出钱，龙大帅出力，这龙大帅岂不成了一个唯利是图、借力使力的穿街商贩了吗？依施老板所言，不知有何高见，可再助龙大帅一臂之力。据我所知，施老板去年承龙大帅军费所需，还不及郎某一半呢。莫非施老板今年想抢我的风头，慷慨解囊？那是当然了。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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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二位对龙某的一番苦心，龙某是感激不尽了。以后有用得着龙某的地方，定当尽力相助。龙小姐，龙小姐，啊，你怎么看上去这么紧张啊？我有点害怕。你不要害怕，你要有自信。你相信自己了，大家才能够相信你。你要用你的自信去打败所有的人，嗯？我能行吗？当然行了。如果你害怕的话，当初就不应该来的。既然你都来了，就不要这么害怕。你自己选择吧，要么你就大胆地站上台去，赢得所有人的鼓励；要么你就像个胆小鬼一样，偷偷溜回家里去呗。不行，我要去禁月轩。啊？没什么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昆阳名媛佳丽成人礼暨花魁评选大赛现在开始。
没事吧？起开！墨花，爹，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一点事儿都办不成，万一墨花有个什么闪失，我非扒了你的皮！大师息怒。 正是因为怕伤到大小姐，所以不敢放开了干。那个女刺客什么来头？咱们事先一点风声都没有。事发突然，我也没有想到。没想到会有人趁乱要杀朗思年。一群蠢货！我苦心安排一出刺杀朗思年和师冀州的苦肉戏，还差点让人给兜了牢底。这事儿如果败露了，那昆阳城还有容身之处啊！你们跟着我吃，跟着我拉，关键的时候屁都没有。 背着无能，好在没有伤到大小姐，要不然我就是把你剁成肉馅包包子吃，我也不解气。我让大帅失望了。那个女刺客呢？我已经把她关在大牢里了，另外一个也受了重伤，应该躲不远。我正在调查。查查查，查个屁！朗思年在昆阳从不树敌，俗话说同行是冤家。不过要是这么干。 下手可狠了点儿啊！您知道是谁？不然我还等着你们这帮蠢货告诉我。本想捞上一笔，可这么一来，也好。大师有什么吩咐？你赶快召集各商户商家，明天开个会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龙某人总得给大家一个交代吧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安排。 去吧！我真是养了你这个没用的家伙啊！我让你读书写字，你老提不起精神，一看到姑娘家你就两眼发直啊！我警告你啊，别老是跟着朗月轩的屁股给我瞎转悠啊！人家干什么你就干什么，你就那么心甘情愿的给人家当小尾巴，是不是啊？还有。 我都让人两支枪架在头上了，啊，都不见得你的鬼影。人家朗月轩飞奔出去救了他爹，你呢？你在干什么？我养你干什么？真是白养你呢！这敲门了吗？你，我看书去，我。
老爷，我让你安排的事怎么样了？事情都办妥了，叫他以后再也别回昆阳。龙德水现在满城的抓捕刺客，这事儿可不能马虎。放心吧，老爷。这个老家伙命还挺硬的。老爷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呢？哼，来日方长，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。